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徐丽坐在咖啡店里，有点焦躁不安。那是2014年，她跑到离家600多公里的陌生城市，来找前夫胡威谈判。胡威和她已经离婚多年，当初因为客观条件不允许，徐丽把女儿小文留给了胡威。她真的好想见见小文，可碍于当时的承诺，不得不找胡威协商。胡威仍是老样子，沉默僵硬，像座不动声色的火山。徐丽说，我想认孩子。胡威冷冷地说，不行，我是他妈妈，我现在有能力了，不会拖累他的，你让我见见他。胡威说，说好18就是18岁。徐丽以礼力争说，要是走法律程序，我也有探视权。胡威说，如果你为女儿好，就不要再来打扰她了。徐丽说不出话来。徐丽与胡威相识是在2004年，18岁的徐丽跟着朋友南下广东去打工，在厂里结识了胡威。胡威比徐丽大6岁，稳重成熟。徐丽是厂里最小的女孩，胡威对她照顾有加，不久两个人就恋爱了。那个时候徐丽年纪太小，玩心重，自己挣了钱更是常常请假出去玩。没过多久，领导就把徐丽开除了。徐丽在广东举目无亲，从工厂宿舍搬出来，茫然不知所措。胡威说，有我还能让你露宿街头吗？于是徐丽就这样和胡威住到了一起。胡威是那种很大男子主义的人，觉得男人就应该负责女人的一切。他从不催徐丽找工作，反而拍着胸脯说，以后化妆打扮衣服都找我报销。有一次徐丽家里翻新房子，妈妈打电话来，问她能不能帮上忙。胡威知道了，二话没说，转了5000块。18岁真的很喜欢，有个人强势地爱着你，不必思考遥远的未来，只要无忧无虑的现在。可是人总是要长大的，徐丽不可能永远像个孩子，因为第二年她怀孕了。起初徐丽并不想要这个孩子，毕竟她才19岁，不想把自己变成家庭主妇。但胡威已经24岁，老家的同龄人好多都结婚生子。他说，你生下来以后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我保证不让你做家庭主妇，孩子送回我老家，让我爸妈养。徐丽犹豫了，他那么好，又收留他，又给他钱花，他没办法拒绝呀。他想着，反正孩子生下来就送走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可他不知道，那个小小的生命一旦在身体里扎下了根，就会与他生出千丝万缕的联系，成为一生的牵绊。徐丽在胡威老家办了婚礼，顺便留下来安胎待产。怀孕10月，她生下了一个漂亮的女儿，取名小文。说实话，徐丽是真的不会照顾孩子，她喜欢女儿，觉得她像个粉嫩的糯米团。可小文一哭，她就手足无措，每动一下都怕伤到小文。她也只能跟着哭，还好有婆婆，大大小小的事儿全包了。出了月子，胡威和徐丽就要出门打工了。可说起来也奇怪，天天守着这个小麻烦精，烦得要死。可离开的这一刻呢，却又莫名的心疼。徐丽不舍得抱着女儿，亲了又亲，说，乖，等着妈妈回来看你啊。婆婆却在一旁笑她说，看你哪像个妈妈，就是小孩抱小孩。这次徐丽跟着胡威去了杭州，两个人的工作都比以前稳定得多。逢年过节，徐丽就会赶回去看小文。随着小文慢慢长大，徐丽发现母亲对孩子有天然的爱，但孩子对母亲的爱却是要时间去培养的。是2008年的11月，小文2岁多了，徐丽借着假期回老家，她看见女儿高兴地张开手臂要抱她，可小文却躲在婆婆身后不肯让她碰。徐丽张着手站在那儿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他说，过来啊，小文，
我是妈妈呀。小文却胆怯地看着他，用力地摇了摇头。徐丽的心脏仿佛瞬间透过一根银针，传出了细细凉凉的疼。从前她以为生孩子是件任务，生下来就完成了。直到那一刻，她才真切地体会到，孩子离开身体的一刻，不是你与他的结束，而是个开始。从此，孩子注定要成为生命中最牵挂的人。可就在徐丽不知道怎么样修复和女儿的关系时，她和丈夫胡卫之间却有了裂痕。工作上的原因，两人各自有了自己的生活圈子，交流越来越少。另一方面，徐丽生孩子时年龄太小，撕心裂肺的疼痛不止给她造成了生理上的伤害，也留下了沉重的心理阴影。她下意识地抗拒胡卫碰她，不喜欢房事。徐丽把所有的心思都放在赚钱上，想在杭州扎下根儿，把女儿接过来。可胡卫因为爱打麻将，染上了赌博的毛病，直到债主找上门，徐丽才知道，没有办法，她只能帮他一起还债。胡威向他保证以后不会再赌了，可没过几个月，又被徐丽发现。印象里，那是徐丽第一次和胡威大吵，两个人站在大街上各执一词。徐丽要他上交工资卡，胡威觉得自己颜面扫地，怎么都不肯。他心里知道自己是错的，但大男子主义的性格死撑着绝不向徐丽低头。他找了新工作，要去别的城市发展，徐丽很绝望。所以胡威告诉徐丽时，徐丽只淡淡地说，我们到此为止，到底还是太年轻吧。胡威也没多坏，只是那时的他玩性大，需要一个管得住他的女人。徐丽比他小了6岁，他怎么会听他的？他没有妥协，他也没有挽留。徐丽回过一次胡威的老家，是给公婆和女儿一个交代。那一年他才21岁，人生刚刚开场，便经历了恋爱、结婚、生子、离异。徐丽心里五味杂陈，说不上是痛还是苦，唯一清晰的就是对女儿小文极度的不舍。她好想带着小文一起离开呀，可她哪有条件养女儿呢？她没有房子，也没有存款，离开胡威就要单枪匹马独自在异乡闯荡。她抱着小文，哭着问，妈妈要走了，你会怪我吗？小文摇着小脑袋瓜说，不会。小文俏皮的羊角辫扫过徐丽的脸颊，也扫去了她停不下的眼泪。徐丽在心里暗暗地想，一定要努力工作，将来有一天把女儿接回自己的身边。女人一旦做了妈妈，心底就有了柔软和牵挂，但日子得往前走。是2010年，徐丽做业务员，收入有了很大提高，也有了男朋友，而胡威已经结婚了。所谓一物降一物，他终于遇到可以降得住他的女人。婚后，他带老婆和徐丽见了一面，四个人坐在一起，只聊了一件事儿，就是女儿小文。胡威觉得，为了给孩子一个健全的童年，希望徐丽不要出现女儿面前，直到女儿18岁成人。这是个迫不得已的决定。胡威的老婆说，你女儿还小，你如果总是出现，她就很难融入我们这个新家了，她就会觉得自己不是我亲生的。我保证对你女儿一定视如己出，就算我和胡威有了孩子，也会一碗水端平。感情上徐丽是绝不肯答应的，但理智上她知道那是对的。只要有她出现，女儿就会是新家庭的异类，趁着女儿还小，让她融入新家，隐瞒后妈这件事儿才是对她最好的保护。徐丽哭着答应了，只是就像徐丽当初答应生下女儿却不知母亲的责任一样，如今她答应不见女儿，却不知母女分隔要忍受怎样的痛苦。眼睁睁看着小文一天天长大，却不能参与她的生活，是对一个母亲最大的折磨。后来徐丽嫁人生了儿子，事业也走上了正轨，可她的生活也是越来越幸福的，越幸福她就越想念小文，这是她心里的一根刺儿，时不时发作。每次女儿的变化、考试的成绩，胡威都会告诉她。孩子的姑姑还专门申请了一个小 Q， 空间里放着
小文从小到大的照片，但这些只会让徐丽更加思念小文。无人的深夜，她会哭得撕心裂肺。偶尔徐丽也会给女儿买衣服、学习机，但都说是姑姑送的。她全部的付出与爱都躲在暗处。2014年，徐丽借着出差去找胡威，求他让自己见小文，可他还是拒绝了。胡威说，你回去吧，我们都有自己的家庭了，好好生活，总有一天你们会相认的。是呀，他和他都有了新的家庭，大家都善意地瞒着小文后妈这件事儿。胡威老婆愿意把小文当亲生女儿来养，他又何必搅乱平静的生活呢？只是那天从咖啡店出来，徐丽还是越想越难过。她漫无目的地走在街上，蓦然见到一座寺庙，暮色里梵音缭绕。徐丽忽然悲从中来，坐在寺庙门前放声大哭。门口卖香的阿婆见她哭得伤心，劝她说，孩子，不管遇到什么事儿，闭着眼摸黑往前走吧，不要太执念过去了。是呀，他不能再这样执念下去了，他还有家庭，还有儿子。徐丽长长的呼了口气儿，决定放手了。时间转进2016年，徐丽从胡威那儿隐约知道小文有了手机，他灵机一动，试着用手机号码搜索，查到了小文的 QQ 号，从此思念有了归处。徐丽不敢说自己是妈妈，只能用同龄人的身份陪小文聊天。甚至为了不露馅儿，她还在空间里上传了几张侄女的照片。慢慢的，她和小文成了无话不谈的好朋友。有一次聊起父母，小文说，其实她的妈妈是后妈。尽管没人在他面前提起过，但他记得小时候自己参加过爸妈的婚礼。长大后，他慢慢回忆起来，如果他是后妈亲生的，怎么会参加爸妈的婚礼呢？他在心里有了这样的猜测，但从来不敢和任何人说。徐丽都快哭了，他忍不住问，如果有一天你亲妈回来找你，你会恨她吗？小文想也没想的回答，不会呀，如果妈妈回来，就多一个人爱我，我为什么要恨他？一瞬间，徐丽的泪水冲出眼眶。她没想到，猜到自己身世的女儿竟然活得这么阳光。那一刻，徐丽在心里是感谢胡威一家人的，一定是他们对小文足够好，小文才会这样开朗乐观吧。他给胡威的老婆发微信，一直说谢谢。胡威的老婆说，她也是我女儿，有什么好谢的。徐丽真想告诉胡威，她娶了个好老婆。徐丽和小文在 Q 上做了多年的朋友，她知道女儿的心事，了解女儿的烦恼，甚至知道她的早恋。胡威发现她对小文的情况了如指掌，猜到她在网上和女儿有联系。徐丽说自己没有暴露身份，她也就默许了。时间转进2020年，小文到了中考的年纪，胡威打来电话说女儿的成绩报告，聊孩子会上什么学校。说着说着，他忽然停了一下，说，我想到了，等拿到高中通知书，我会把一切告诉小文。徐丽瞬间怔住了，她一直在期待这句话，可突如其来的出现在耳边，竟有种时空错位的不真实感。她反反复复确认，是真的吗？胡威沉默了一会儿，说，我感觉小文有心事，可他不愿和我交流，你和他做了这么久的朋友，也许能说上话，劝劝他高中好好学习，将来考个好大学。徐丽的脸上挂着巨大的喜悦，可她眼里却是满是泪水。这些年徐丽拼了命的工作，就是为了有一天自信满满的站在女儿面前，母女相认呢。这一天她等了太久。徐丽清晰的记得是8月28日，胡威老婆打来电话说，胡威都说了，小文一直在哭，你要不开学前来一趟怎么样？徐丽又紧张又激动，连说话都有些结巴了。她说，好好好，要不我先在 Q 上承认我是谁吧。那天徐丽在 Q 上联系小文，承认了自己的身份。小文无比惊讶，他反反复复下线又上线，
他亲妈妈一直瞒着自己，可又欣喜最知心的朋友竟然是自己的亲生妈妈。徐丽一直安慰了四个多小时，小文的情绪才渐渐平复下来。徐丽脑子转得飞快，他先在网上订了三张第二天的电影票，然后说，小文，你明天和朋友先去看电影，我保证等你看完了就能看到我。小文担心地说，你过来很远的，不用这么急呀。可是徐丽真的急呀，她恨不得马上生出一双翅膀，立刻飞到女儿身边，亲耳听到她自己叫一声妈妈。有时母爱就是一种实实在在的勇气。从前徐丽最多只敢开三个小时，但是那天她一个人开了600多公里赶去女儿的城市，因为答应小文要带她去玩，要陪她去学校报到。徐丽觉得自己就像一个战士，长途跋涉不远千里，一路上她没有一丝困倦，幻想着见面的种种，害怕小文不接受她。朋友安慰她，如果第一次见面不尽人意也不要伤心，给孩子一点时间慢慢来。但实际上小文比想象中懂事很多，徐丽赶到电影院时，小文已经在门前等着了，还贴心地为徐丽买了水果茶。徐丽远远地看了女儿一会儿，才走过去喊她的名字。这幅画面她幻想过无数遍，可她从没想过竟是这般的宁和自然，没有拥抱也没有哭。小文听见她的声音跑过来，带着一脸的阳光说，妈妈你来了。那声妈妈那样亲切，就好像从来没有分开过。当初离开时，小文还是刚会说话走路的小朋友，现在都比自己高出半个头了。徐丽的心里百感交集，她带小文逛街买衣服，准备开学的物品，晚上一起住在酒店里彻夜长聊。他们聊徐丽的过去，聊小文的童年，两个人这才掉了眼泪。小文也说不出为什么，后妈对她很好，但他很少和后妈说心里话，可他和徐丽第一次见面就把全部的心事儿倒了出来。或许这就是母女连心吧，他们之间有着天生的亲密感。徐丽陪着小文一直住到开学，直到分别时他们才有第一个拥抱。小文抱着徐丽，把头埋在她肩上，不愿放手。他说，妈妈，你还会回来看我的吧？徐丽忍着泪说，当然会呀。往后余生，小文有两个妈妈来爱他。回去的路上，徐丽回想起过去的种种，到底还是哭了。这些年，她一直后悔19岁那年自己那么草率地生下了女儿，没能陪伴女儿成长，亏待了女儿。好在她终于在时间的磨砺中成为了一个真正的母亲，走回到女儿的生命中。小文在 QQ 上说，妈妈，妈妈，我真的不是在做梦吧？徐丽又哭了鼻子。余生还长，他们再也不会走丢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儿了。如果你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